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小何，来自越南。今天跟桃子回来他大姐家，桃子给他姐买了一个冰箱，从老家买过来，现在人家现在送货的路上，但是估计要明天才能到吧。从老家到这里50多公里，然后我们从下午就过来了，现在还下着雨，应该明天才能送到吧。现在先在这里睡一晚上，然后先做饭，等一下我做饭给你们看看。下着雨呢，我跟桃子来，今天还下很大的太阳，然后来的时候刚到这里就下雨，现在雨还是停了，然后现在4点多5点多了，差不多也要做饭了。给你们看看我做的饭。这是桃子的大姐，这是他们家的厨房。然后我们买了这些菜，然后买了鱼，买了1只鸡，明天烤吃。然后菜，这些我们买了，这是他们家的厨房。然后买冰箱的话，应该是放在这里。这是今天去市场买的鱼。
这个锅煎不了鱼吧？我看他们家还有那个火柴的那个锅。哎，用这个锅。呀，这鱼好像有点大。这是味精盐，还有油，这个是鱼。好像鱼太大了。这个是桃子今天带过来的这个酸水，哇，好酸。我们看这天空，天都快黑了，有点冷了。装油。
给你们看这一锅，这锅是这样的。也是竹笋。那里还有很多野猪，这才是真正的野猪，一看见人就跑。那村里面的人。没有那个了吗？什么？没有那个叫啥子吗？啥子？没有那种碗，他们这个都是那种什么吃的很多，塑料还是什么？这个叫什么？看美女做饭。美女，你好。在做什么？鱼。双笋鱼吗？嗯。你看你多笋。多笋啊！看你多笋。没有煤气了吗？不是，那个锅太那个了，我怕它煎鱼煎不了。哦。何大妈做菜。你看你姐家都是这种，我不敢装，太热了。不知道我大姐呀，可能她买那个叫什么瓷的，陶瓷的。都那个了，都被小孩玩了吧？被小孩打碎了，所以她不买。所以我才用锅装。洗一下锅。你看我洗锅的功夫。你管这叫洗锅啊？嗯。喂，这个水往哪倒呢？这里啊。你那样倒好多会飘上来了，铁丝。没有了。我小时候都是这样做的。我爸是这样做的。太多豆腐了，做得完吗？不是凉拌吗？凉拌没有香菜呀。也能凉啊。我那个刀刚刚那刀没洗。怎么不干不净，吃了没病？可是拿手的幸福头汤嘞。我突然想起来，以前我看了一个韩剧，他说看一下油，看一下锅烫了没有，然后拿手去，我就骂啊！手烫油热了。多奇葩！你的油是不是有点多？我也觉得。那你还加？没事。你这不是油吗？有啊。碗里那个不是油吗？那是煎鱼的油。煎这个它煎不了啊，它会粘。我怕这锅煎不了。可以煎。看你技术不行。
这太多了，不行，我怕吃不完。还有这里还有这个，芒啊，芒果。那边有菜，你帮回来吧。那个菜应该不用做了，有娃娃菜了，你姐做的娃娃菜了，不用做，太多了。铁子，哇，这些猪也太瘦了吧！铁子，啊，这锅粘不行哦，炒上去油不够热。是我技术不行，还是这锅不行？别动，别动，别动，别动！不是，别动，别动！这锅还是有什么？它那个没有啊，你要烫死了，你碰那里。没有那个吗？那里有。那个。哪？这个。你想你要干嘛？我姐说这个豆腐要买凉的。啊，我姐是来搞笑的。哦，好熏啊！我都熏死了。好辣眼睛啊，姐姐。我头好丑哦。今天你才知道你丑啊？啊，为什么？真的，为什么我在这边我这么长痘呢？你煮的哦，豆腐啊？跟想象中的不太一样。这是啥子？有请下一道菜出场。翻车了，翻车了！火不够大，你给它煮一会儿嘛。没事啊，能吃就行。将就吃的就行，咱又不是大厨。对了，这个味道还可以的。做的饭还可以，主要是今天锅的这个锅不行。这个锅对于我来说还行啊，就是这个地方不太行。做个饭蹲死。不太方便。又灰。你拍也蹲死。还看火，还要看火。那边的好了吗？应该好了，有好久。可是去加水，晚上还洗澡呢。你要的早上这么多葱花吗？我是想说，我切的太多了。帮我拿这个去洗。
打不？把这个水倒掉就行了嘛，这个我洗装。鸡馍给呀？鸡馍给你。猪。可我冷。我第二天呢才用嘛。我以为是冷才用啊，被毒了。第二天来了呢，我拿来天要问。第二天谈来讲，你来听听。啊，用它不用。我家在家干，他家里我就是哪怕我在烧，我知道。我别怕这么烧，缺了铁子。可以上桌了吗？可以吃饭了。煮完了，你给我盖冻。完了呀。冻，你给我盖。铁子。啊？叫我叫高，我的。对的。你莫叫个葱刀来，我这今天不吃你的。哈哈哈哈！啥玩意？这是我做的鱼，还有豆腐。这是桃子姐姐做的娃娃菜，还有这个竹笋。全包了你。桃子在干么？这个是啥玩意哟？辣椒啊。啊，辣椒带汽水的。不知道。准备可以吃饭了。他们家附近是这样的，还有这个是龟鸭子吧？这个我有点害怕，它好像会咬人。有没有听到这声音呢？哇，听着好挠人啊！有点冷，晚上睡觉估计会有点冷。我们先吃饭喽。太难看了。吃饭了。不难看，不难看，请大家跟我们一起吃饭。我先吃饭啦，我的视频就到此结束啦，拜拜。天快黑了。